啊，前天啊，昨天吧，应该看了这个，五月散人的一个视频，就讲这个残奥会的，说我们在残奥会上得到了最多的奖牌和金牌，对吧？中国是不是残疾人大国？然后呢，以及这个，中国为什么就是不是经常能看到很多的残疾人在街上出现？因为我们在国外的时候呢，确实感觉这个残疾人的比例会很高，就是他经常会出现在街头，出现在公共场所，出现在商店里面去。这个他有他的一些观点和这个角度啊，但是从我的角度上看呢，首先，你中国毕竟十几亿人嘛，甭管算任何比例，对吧？他这个都肯定少不了，肯定少不了，对吧？你在中国，你算任何，你比如你有多少糖尿病人口，肯定也是世界第一，对吧？然后其他的肯定都是世界第一，就是你只要按比例算的这个事儿，因为你底子大嘛，这个事儿是正常的。就是我们也讲讲说为什么这个国内这个残疾人没有那么多在。啊，公共视野里头出现，对吧？其实结论呢也很简单，就是这个国内的这个就是司法体系啊，它对于残疾人这个事儿呢没有那么友好啊，没有那么友好。什么叫司法体系不友好呢？就是他可能也立了法了，该立法立了，就是我也有规则，比如说你必须这个无障碍，这个建设必须要达到一个什么什么标准，他也有，对吧？但是呢，这个。他没有什么东西呢，就是如果有人在你那儿摔伤了，你是不是要负责这事儿，并没有那么明确，哎，并没有那么明确，对吧？国外呢，就是哎，你任何人只要在这儿摔伤了，那真是你跟他相关的责任人你就赔一底儿料。这个也不能说这个日本说残疾人都可以上街，这个美国残疾人都可以上街，就是他们文明啊，也不是这样，他的规则就这样。就是我只要是任何小概率事件，有残疾人在你这儿，因为你这个。设施不完善，还是因为什么东西？你只要受伤了，哎，那这个负责这个设施的人呢，你就赔个底儿料。那他就不敢啊，他就不敢，他一定会小心翼翼的把这个东西维护到一个大家都可以用的一个状态，就是盲道也好，这个各种这个残疾人的这个无障碍设施也好，他一定会维护好，对吧？因为你像美国还有那么多律师呢，对吧？你敢稍微弄得差一点，他这帮人会无事生非的呀，他会冲上来说，我给你找个茬儿。然后我弄死这个，让你赔一大笔钱，然后呢，甚至给你找一大堆这个残疾人来给你做这个经济诉讼，他都会干的。所以在这些国家，他就不敢啊，他就不敢。国内呢，就是说，这块呢规定有，但是呢，处罚起来没那么严格啊，没那么严格。就是你真的在这儿出事了啊，在这儿摔了或者什么呢，你真能告他吗？其实也能啊，只是呢，这个过程极其漫长啊，极其痛苦，而且最终呢。你就算告赢了，他给你赔你个几十块钱，或者赔你个几百块钱，你啥都就是还不知道呢，耽误这功夫的时间，对吧？但你说咱是不是要像他们那么改？哎，这个真不好说，真不好说，因为你改成那样以后啊，其实面临了几个大的问题。第一个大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你的这个整个的社会运行效率会极大的降低。因为这个就是当你要去做一件什么什么事情的时候，你就要考虑的事情要多很多，然后成本会上升，效率会下降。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他会在一定的时间内，鼓励大量的这种叫做碰瓷儿的人出来给你捣乱，出来给你捣乱。因为他这个就是你，他是一个过程，你不能说，我一开始是这个没有这么，没有这些盲道，没有这些这个。无障碍设施的时候，对吧？我要求你做，然后如果你没做，我就罚死你。然后呢，这个在这摔倒的这个残疾人，甚至说我这辈子就衣食无忧了，那肯定大量的人冲上来碰这个瓷儿，对吧？但是你可能发展一段时间，比如发展个5年10年以后，对吧？大家来这个就是大家都比较文明，都比较适应这个社会了，那大家就可以看到这个像欧美、日本那样的相对文明的这个状态，相对文明的状态。我记得在这个去年吧，看了一个这个纪录片，纪录片是什么呢？就是那个曹德旺那个美国工厂里头有一个什么东西特别特别震惊我的，里边有这样的一个场景，就是他们啊去这个做什么东西，做这个美国工厂的开幕式，开幕式的时候呢，这个他说我们要在那儿盖一棚子，这个主席台上有一棚子，然后这个曹德旺就问他说你为什么要盖这棚子？他说有可能会下雨啊，万一下雨了呢？这个我忘了是在哪个州了，反正是最后曹德旺就跟他讲说不会下雨的。他说万一下雨了呢？这个你主席台上没有个棚子，他说不会下雨。
这个就是不会下雨，我就不要这个棚子，因为这个你就可以省钱省时间，我就不要这个棚子。这个实际上就是中国企业或者中国企业家在创业的过程中的这种搞法，就是说我把这个小概率事件通通都放弃掉，我就不管了。然后在这个过程中呢，有人会这个，你真赶上下雨了，那你就认倒霉，对吧？我就认了，对吧？你就该破产破产，然后重新来过。然后大部分人可能就没赶上下雨，对吧？或者说有一部分人他没赶上下雨，他就闯过这一关了。然后呢，还有些人是什么呢？就是虽然我不管他下不下雨，我都盖这个棚子，那这些人呢就会被淘汰掉，因为呢，你多花了时间，多花了钱，然后多花了人，你的整个的成本优势就没了。哎，中国人就说我不管这事儿，哎，我就认为他不会下雨，我就上了，对吧？天是不会下雨的。所以曹德旺搞的很多这种，比如说他让这个工人去不带任何防护设施去捡这个碎玻璃啊，什么这样的事情，对吧？他出概率出问题的概率其实很少。今天出了以后呢，我就跟你这一个人谈，说咱们那个这个叫什么吧，就是我给你赔点钱，咱就拉倒吧，对吧？他也处理，他也不说不处理。但是像美国呢，这事儿都不行，你没有这个劳保设施，你没有这么多的这个保障，你就不可以让工人去从事这种相对危险的这个工作。你一旦干了，那他罚死你，他罚死你，对吧？甚至还有很多这种就是无事生非的这些律师，他会冲在上面，哎，有生意做了，我要去搞你一下，哎，他是这样的一个搞法，啊，他是这样一个搞法，哎，这个呢就是中国的这个就是它制度原因，哎，也不叫制度原因吧，就是它整个的叫，我觉得应该这么讲，就是说我们的社会没有发展到那一步，还没有发展到那一步，我们现在呢在更多的要的是快，对吧？更多的要的是效率和这个节省成本。然后表面上的东西呢，反正有，就是我们也有无上限要求，也有这个什么各种都有这个，但是你说我一定就达到他那个状态，那也可以，但是你一定是说通过什么方式达到，不是说这个政府三令五申，或者说我再找一个部门来检查，这个像消防部门是我来检查，再给你弄一个爷爷出来，不是这样，就是我把这个制度给你定下来，然后呢。谁出了问题，罚死谁，然后这个给他很高的这个补偿，就可以了。你只要把这个法律一调整，或者说我们在执法的过程中一调整，这个事儿就算解决了，这个事儿就算解决了。当然，你可能还要再经历这个碰瓷儿，经历什么大概这样这么一个阶段，我们也可以达到这个那么文明的状态，这个没有任何问题啊。我相信中国人搞这个事儿肯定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就是。在一个叫在哪山唱哪歌吧，就是说，当我们达到那个状态的时候，我们就会自然调整过来，这个不用太担心，不用太担心。加上我没达到那块，我现在可能更多的是要求大家能吃饱饭，能够有事做，能够有钱赚，然后能够这个整体的这个叫做幸福指数能够稍微上升一点点的时候，那么叫抓大放小嘛，对吧？我们先把大的干了，然后小的那个呢？咱们再一步一步往前走，也有人在折腾啊，也有人在努力，只是呢，现在没轮到他，没轮到他，所以这个，中国人啊，中国是不是残疾人大国？那一定是没什么好说的，对吧？为什么咱们这儿见不到那么多残疾人？就是这个，他出去以后摔了，或者是出任何问题，他会很被动，然后呢，这个得不到保障，就算是这个去起诉去打官司。能赢这个过程呢也很漫长，很痛苦。然后呢，赔的钱还不够你耗这点功夫呢，对吧？然后未来会不会变好？一定会。路子也很简单，就是你把这个调整过来，就是你把这个执法力度调整过来，说这个我对所有这个这个残疾人设施不完整，然后造成这个残疾人伤害的这个责任人都罚一点料，然后呢，他就会很容易的就会转过来。这事儿是没什么问题的。哎，就是时间没到，时间没到，大家再稍微等一等就好了。好，感谢大家收听。